大家星期天下午好。那开始今天的继续我们的共修共读之前，我们一样来三称佛号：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各位法师、各位同学，大家周日下午好。我们今天会继续的我们的阅读，就是圣严法师的神通的境界与功用。我们今天会从这个六通里面的这个他心通跟漏尽通这边开始。好，我先来开始，然后待会请陛下来谈啊。他心通到了无念之境，便用不着对三界以上很少用到他心通了。漏尽通唯有出了三界生死的圣人才有，所以三界以内的众生对他根本不能想象。好，来，我们请陛下。好的，师傅。他心通，这关关键键词，词，他心通，三界以上，三界以上，漏尽通，漏尽通，出了三界生死。OK，除了三界生死，就，那么就呢，这样这。子。啊，就这样啊。那么呢，在这里呢，讲到的是他心通到了无尽之，到了无念之处，就用便是用不着，就是说，也就是说，对于三界以上很少用到他心通了。那么这里讲到这，就是说，对于三界以上，就是应该是，据我所了解的是，应该是四禅八定吧。那么因为如果是说，佛和圣者他们修了这个四禅八定，他们就是不会用到这个他心通了，因为他们已经修这个定啊，修了这个禅定，然后修了这个止观，应该是不懂是不是这样的时候，我所了解的。很好啊，很大胆的尝试，不错。等一下，我告诉大家，没错，没问题，然后漏尽通呢，唯有出了三界生死的圣人才有了，所以三界以内的众生对他根本不能想象了。那漏尽通呢，就是说明说就是出了三界生死的圣人才有，也就是说唯有佛陀还有这些圣者，佛陀才有这个漏尽通啊。所以在三界以内的众生对他根本不能想象，也就是说，在三界以内的众生，就是说，还没有修到这个，完全没有修到这个界定慧，没有这个漏尽通，他们是根本是不能够去，想象到这个漏尽通的那个境界，很对好，吗，师傅？好，来，我们来讲刚才的那个三界啊，其实三界大家要记得就是有欲界然后有色界，还有无色界这个是所谓的三界那么谁在三界里面呢？一般上凡夫就我们凡夫就在欲界、色界、无色界里面不断的轮回天人有没有在三界里面呢？天人陛下，是问我那对天人天呐、啊，人，有欲界，有欲界的天人，还有呢色界、无色色界界有色界，对的天人，所以天人也算是凡夫他还会轮回。他们的福报用完的时候，一样还是会轮回跟人一样这个叫三界那现在问题来了提到四禅八定四禅八定欲界会不会有可能成就四禅八定呢？欲界，
可以，师父。可以嘛、哦啊、可以。然后色界和无色界的有情众生、啊、然后色界无色界的众生、啊、有没有色缠八定？色界的众生还是有啊。对呀、啊，还是有嘛，有，对不对？啊，世界无色界的众生都有四禅八定的啊，所以呢，刚才你讲说三界以上的众生，三界以上嘛，哈，三界以上的众生才有四禅八定，这个部分可能就没有说的那么精准了啊。应该在三界当中的众生呢，其实都有四禅八定的啊，四禅八定。那么，三界以上的，如果讲以上啊，就是三界以上，就是超出了三界，超出了三界呢，他不再是凡夫，反而是圣人。OK， 他是圣人。那圣人呢，就转成圣者了，一般上呢，就很少再用他心通，因为他心通，因为它是跟心念有关的，尤其在无色界，或者是进入那种无念，没有念的，无念，不起心念，不动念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的时候呢，这个他心通呢，它发挥不了它的作用，发挥不了作用。所以刚才的部分，只要稍微记得，四禅八定啊，其实有时候三界以内的众生会有，三界以上的众生也会有不是只有说三界以上的众生就是比如说圣人才有四禅八定，其实凡夫或者是色界天色界天无色界天的这个众生呢，都有四禅八定的尤其我们讲四禅八定的时候一个欲界的人我们欲界的人刚才已经讲了嘛，有可能会成就四禅八定，他可能自己过去的这个业里面业报里面有这个四禅八定的业报，然后自己再加上很用功他今生今世都会有这个四禅八定的体验，不过呢，他还是在欲界当中因为他就是欲界的这个身体嘛，但是他来生，如果他没有发愿呢、啊？他没有发愿去哪一个地方、哪一个世界的话，他会随着自己曾经有的这个四禅八定呢，升到色界天啊。所以色界天、无色界天呢，都是跟禅定四禅八定有关系的三界以内的有情众生都会有可能有四禅八定但是三界以上呢？那些圣者就是三界以上的就不再是凡夫了，已经超越三界的因为有可能他们会进入那种无念的状态不起心念不动念的状态，那么他心通就没有作用了即便你有修到他心通，他心通也不能够知他们的那种心念。好，这个是他心通的部分有没有帮助你更理解这个部分呢？有的，师傅，谢谢。那漏尽通这个就没有问题了漏尽通已经讲了，出了三界生死的也就是不在欲界、色界、无色界了已经能够冲破这个三界，不再轮回的圣人那圣人里面呢，有可以是二乘的圣人修这个解脱道的二乘圣人也可以一些大菩萨有些大菩萨们等地以上的这些菩萨大菩萨们，还有当然还有我们的佛这些圣人呢，所以圣人呢包括这些那么如果他们已经冲出三界有这个智慧能够打破轮回的话，一般上他们都有漏尽通，不再起烦恼了那对我们这些三界以内的众生就在三界里面的众生呢，对于漏尽通这样子的一个神通啊，因为我们没有，因为我们还是凡夫嘛我们没有，所以呢，有时候呢根本不能想象
好，所以这个是他心通跟漏尽通。好，这些都谈完过后呢，就要来做一个整理了啊，就是对于这个六通啊来整理啊，在不同的阶位哈、啊，可能它有不同的名称。来，我们请陛下、啊、读一下这一段。以此可知，神足、天眼、天耳、宿命，此四通的境界，自诸佛菩萨而至外道鬼神，虽都有份，但却高下不等，境界悬殊。他心通虽通于凡圣，用于多在凡界或对凡界而用，漏尽通则为属圣人，不计三界。到达罗汉果位之后的六通，实则仅有三通，其余三通便称为名，在罗汉与菩萨称为三名。到达佛境，虽亦可称三名，但已另有一个名称而称为三达了。好，谢谢师父。这边开始呢，就做一些整理了哈，然后还有一些冥想啊，所以我们来请月满来帮我们谈一谈这个部分哈。好的，先把关键词拿出来哈。四通师父。四通，三明。三明。三达。三明还有三达 ，OK， 好，这三个嘛哈。这可见，由此可见神足、天眼、天耳和宿命的这个四通呢，从菩萨到外道鬼神都有份，但是呢，他们的高下不等，境界属圣不一样哈、然后他心通虽然是以凡圣、凡和圣人都有，就是刚才师父所讲的，他心通在圣人三界以上就用不到了，所以它的用处只是在凡界里面而已，是这样讲吗师父？对，就是说、你要去看圣人的心念是看不到的，即便你有这个他心通、你要去、了解这个阿罗汉的心念啊，那个大菩萨的心念你看不到，为什么呢？他们超出三界了、他们不再是凡夫，他只能够用在对凡夫这样子，没错。然后漏尽通呢，是属于圣人的啊，不及三界就是不在三界里面，到达了罗汉果位和之后的六通呢，我们称为三通。然后呢，在阿罗汉和佛菩萨呢，我们称为三明。到达了佛界，虽然这个三明还是有，但是又有另外一个名称，称为三达了。这样。所以三通是哪三通呢？三通就就是这边有六个嘛，本来有六个嘛哈、它本来有六个，然后最后谈到的三通是哪三通？三通就是天眼通、宿命通和漏尽通。天眼、宿命还有呢？漏尽，这个才是最关键的啊、可能阿罗汉也有其他的神足、天耳，还有他心啊。六通都有，但是呢这些阿罗汉大阿罗汉大菩萨们，他们的天眼、他们的宿命通，还有呢这个漏尽通呢，都被改称为什么呢？三明、那佛一样可能佛也有这个三明、但是呢到了佛的境界呢，在佛教的一些名相里面呢，你会看到三达哦，这个达有通达的意思、它能够通达，更通达了、好，所以这个是做了一个这样的整理。我们来看看三通、三明、三达、用表来看、来，我们请月满读一下、六通与三明关系素为密切，六通是三明的根本，三明是六通的升华，有了三明的无不记住六通，记住六通的亦将得到三明。六通与三明可以下表说明之。好，谢谢。这个不用了，这个一样的哈，只是说他把它整理成表、好的，来，我们就这两个表呢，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哈。我们请
云儿，师傅要把它念出来吗？你先关键词，然后呢，再用你的叙述方法来谈这个两个表啊。第一个表格他说的是六通三明，那六通是有身诸通、天眼通、天耳通、他心通、宿命通、漏尽通。那在三明的那个对照上面，天眼通就是他升华的时候就是天眼明，那宿命通就是宿命明，然后漏尽通就是升华的时候就是漏尽明。所以你用了一个词叫做升华哦，升华是什么意思啊？它就是从六通，然后它在更高的层，更高的境界吧。它的层次提升了，它的境界提升了，好，这个叫升华，它升华的时候呢，天眼通就变成天眼明了，好，来，下面这个表，你先读上面那两句话。以凡圣的阶层来说明五通、六通、三明、三达的配合，则如下表。那开始的时候就是三界五通，三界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它就属于凡夫外道神鬼。然后五通的时候，它是有神足通、天眼通、他心通、天眼通、宿命通。然后过来的时候，六通的时候多了一个漏尽通，那漏尽通这是属于圣阿罗汉以上的圣者嘛？那所以他在这边，大阿罗汉跟大菩萨，他们是有天眼明、宿命明、漏尽明，然后到佛的境界时候就是三明，就是也是升华到三达。那所以说，所有圣者他是会有神通、三明、三达这样。他们都会有，你可以讲说他们都有三明六通，六通三明，我们常讲的三明六通，那么是如果讲到达的话呢，三达的话，那通常是用在佛啊，就佛的称号上，我们才说三达这样子。好，这个是让大家知道说，从五通然后谁会有五通，刚才云儿提到的非常好，就是说他说凡夫、外道神鬼这些都会有五通的，凡夫、外道一般上我们可能想到说只有人会有这个五通还是怎么样，其实凡夫还有外道他们也可能有一些自己的那种宗教体验，他们的修行他们也可能会有五通还有这些提到的就是神鬼这不错就是会想到说鬼神界呢，不管是欲界的神还是这个鬼道的众生那多少财鬼、多财鬼这些鬼道众生，他们是有报德的神通，所以多多少少他可以知道他人的心念知道你在求什么、你在想什么这样子，他们都有那种报德的神通他们的果报来的报德的神通所以刚才讲的那句话其实是很好的所以三界五通其实就是包含凡夫、外道还有呢神鬼然后跟圣者的差别呢，从那个表就看得很清楚了。圣者呢，除了可能会有前面的五通以外呢，还会多了一个漏尽通圣者都会有这个所谓的六通那么，如果那些大阿罗汉、大菩萨呢，
他们的天眼宿命跟漏尽呢，有时候也会被称为明、啊、三明、啊、所以我们常会讲说三明六通，三明六通、啊、然后再来就是佛，我们会把佛的三明又称为三大这样子、啊、不晓得你有什么疑问吗？在这方面还好。还好哈，好。来，我们再往下读啊，我们请云儿来读下一段。三明既是六通的升华，何以在六通之中，只有三通可升为明，其余三通就不能升之为明呢？这在《大毗婆沙论》卷七十七中是有这样的解释：身如意，神足通，但工巧；天耳通，但声闻；他心闻声，哦，闻声，闻声，哎，他身，他心但知他人心，故此不立为名。余三所以为名者，天眼知未来苦，宿命知过去苦，俱能厌离生死，有漏尽能为正观而断烦恼故。好。闻声，因为我们常看到声闻声闻嘛，好像自然就会读成声闻了。好，来颜慧哈，颜慧，你的关键词是什么？好，那么三明，三明。然后第三行的神足通就是身如意。在下面那一行，对不起，再等我一下。可以。最后第二行，知未来苦。OK， 知未来苦。因为有一种通是知过去苦。知过去苦。最后有一个通叫做断烦恼。断烦恼，好，就这个，这一段它是在总结，让我们知道三明其实就是六通的再升华。那这里就问到说，为什么六通里面就只有三通可以称为叫做明，明就是升，就是等于是升华了吗？对，为什么只有三通，里面六通里面只有三通可以升华为明，其他的就不能升华为明？三对对对，他在问这个问题，三通为什么就可以称为明？所以他这边有讲到说，《大毗婆沙论》其中七十七卷有这么解释哦。他说神足通，因为是工巧，工巧，我不懂工巧的意思。工巧其实比较像技术啦，就是一些技术，比如说变大变小。能够穿墙，能够跳跃很高，飞，这些都是属于工巧，工巧上的，工巧是属于技术，所以神足通是比较像有技术。那来到天耳通，闻声应该是指那耳朵的那个功能。比较能超越。再来另外一个通，他心通的话，可以知道
别人的心里的想法的念头，就只到这里，所以，所以没有把它称为是一种名。那接下来他就另外再讲其他底下的三个通，为什么称为可以叫做名？是因为呢，天耳通，他可以知道对于苦，可以知道未来的苦。那宿命通呢，他可以知道过去的苦。那最后讲到，这里不太懂他为什么说俱能厌离生死，是在讲天眼跟宿命吗？对，天眼跟宿命没错，都能够，都可以厌离生死，最后一个通就是，也就是说最后一个明，漏尽明 的能力呢，是可以正确观察，然后又能够永断烦恼的能力，所以叫做漏尽明，就这样子。很好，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就是在六通里面呢，为什么只有三个通啊，会在佛教里面啊就称为三明？我不晓得大家曾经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啦啊。那么这个是佛教很重要的智慧啊，大家这个方面呢试着啊去弄懂它啊。其实从过去呢一些论师们呢就开始注意到这个课题啊，就佛陀的智慧怎么那么的这么厉害啊，在2500多年前啊就已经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啊，就是六通里面的其中的三通可以称为三明，然后另外的三通呢啊，就那个神足天耳他心呢不称为明。佛陀在2500多年前呢他就开始这样子来规范，讲到这样的课题。当然我们的一些祖师那些论师们呢当然也会去想到为什么佛陀为什么会这样跟我们讲，就六通里面只有三通可以被称为明，其他的不称为明。那么这个问题呢过去的论师呢都有想过，所以呢你才能够在大毗婆沙论，就是我们的其中一部论里面呢，这个大毗婆沙论呢就是一种，有四大论师呢人家问他问题，关于佛教的问题呢，然后呢他们回答，所以呢这个论师呢他们会轮流回答，就有不同的说法。所以在大毗婆沙论里面呢就真的有人问这个课题，为什么六通里面只有三明，没有讲到六明的，那么这个大毗婆沙论卷77的其中一个论师就这样回答了，他说这当中的那个三通啊，就是神足通、天耳通还有他心通呢不能称为明，那另外的天眼宿命跟漏尽呢就能够称为明。那理由是什么呢？他说 OK， 那个飞来飞去啊，很快就可以到达一个地方，这个只是一个工巧技术，随着时代，这个当然这个是我再进一步告诉大家帮大家更容易理解了，随着时代的演进啊，你以前的人，可能从，这个亚洲要到欧洲啊，真的要对他们来讲，想象不到的这个天方夜谭，单单亚洲到欧洲，不懂要走整辈子都不懂 走得到吗？可是现在不一样啊，你工巧技术稍微好一点呢，真的很快你就可以呢，从今天早上，在亚洲，可能傍晚你已经在欧洲了。所以这个工巧技术稍微提升问题就解决了，它只能够让一个人呢能够，很快的从这边到那边，但他没有办法帮你呢
就是看到你自己的烦恼，然后呢解脱你的烦恼。所以神足啊，这种就是一种空巧技术啊。你跟以前2500多年前的人讲说，哎，我们可以飞到月球，他们没办法想象啊，能够飞到这个国家，飞到那个宇宙哪里哪个地方，明白？可是你现在在这个时代，你看我们的空巧技术啊，人类不止到了月球，现在还想到火星去了。哦，还想在火星有自己的一片土地了。你看这个工巧技术稍微再加强一下，哦，我们这个神足通，哦，身如意，这个已经不再是什么，特别的课题了。天鹅也是一样啊，哦，师父跟大家这个不需要在同一个场合你都可以听到我的声音，如果我现在在很远的地方，你现在在我们大家都在不同的地方，诶，只要这个技术好一点，大家几乎都有天鹅，所以这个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东西来的，啊，它我们这边说不是什么稀奇，是什么佛教最稀奇的地方就是什么呢，它能够让你看到烦恼然后断烦恼，那个才叫稀奇的东西。其他技术稍微好一点呢，有了就没什么了，啊，他心也是一样的，啊，如果说今天你在心理学上有稍微有一些训练，你多多少少都可以看到，哎，来的人他心里有什么问题，他需要处理什么问题，只要你有这些训练，所以这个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来的，啊。但是如果今天来的你今天，啊，你学了一些技术工巧技术，啊，很会读他人的心，学了读心术各方面的，可是今天来你面前的是一个阿罗汉，是一个大菩萨，他把他的心念给止住了，停止他心念，你什么都看不到了，你的那个，专业的那一些，什么读心术全部用不上了。所以神足通、天耳通、他心通呢，因为它只是一个工巧技术来的，你只要稍微加强你可能就能够有的，甚至而且你会看到说现在这个时代呢，有些人还会滥用了这一个神足通、天耳通，或者是这个什么呢他心通。我所谓的 滥用是什么呢，他可能比如说装一些窃听器，啊，装一些偷听器，啊，或者是透过一些技术，啊，说，哎，我知道你的未来，我知道你的什么什么，这样子来招摇撞骗。所以这三个呢不会在佛教里面呢得到就是，去特别的去，赞同它、赞美它，或者去升华它。只有天眼通、宿命通，哦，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漏尽通，哦，他们这三个为什么会被称为明，主要是，哦，他能够帮我们呢看到自己的烦恼，然后呢甚至更进一步呢处理自己的烦恼，哦，如果说今天一个人他有了天眼通，哎，只是想看看未来怎么样而已的话，哎，那他这个只是天眼通而已。可是如果他善用他的天眼通，看到未来的生死，看到未来的苦，看到未来的轮转，而从此知道说，哎，我要好好的鞭策我自己的业，哎，他的天眼通就会 变成天眼明了，哎，这样子呢就得到了真正的升华，对他的修行有帮助。所以因为这样子，啊，你会看到说天眼通可以被升华为天眼明，能够让一个人呢厌离生死。宿命是看过去，哦，如果一个人他只是用宿命通来，哇，知道你的过去，知道那个人的过去，没有进一步去了解过去的苦、过去的种种因缘，没有从中吸取教训的话，那宿命通只是宿命通。可是你能够从宿命了解宿命里面呢提醒自己，哦，要注意自己的种种的这个善业，从中吸取教训，那你的宿命明，这个宿命通就变成宿命明了，能够帮助你的修行，能够帮助你厌离生死的。所以天眼通跟宿命通它可以被升华，它有它的价值在那边。漏尽通更不用讲了，
因为漏尽指的就是你烦恼，看到自己的烦恼，然后呢断自己的烦恼，能够断烦恼，所以呢漏尽通只有圣者才会有。所以从这样子来看呢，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说，哦哇，为什么这只有这三个通会被升华为三明，它的重要在哪里啊？而且我们看到说2500多年前佛就已经知道 注意到这一点了啊。然后呢祖师大德们呢也处理过这个课题啊。好，我这样子讲过后呢，不晓得言会有什么疑问吗？师父，我可以再请教一件哈。可以。那个刚刚提到天眼明跟宿命明的部分，他特别提醒说都能够厌离生死，所谓厌离生死并不代表已经能出三界，嗯，还不行，只有到肉尽才算是出三界。OK， 很好、哦、非常好。其实厌离、哦、我们中文字很有趣的、哦、这个也是我们中文字的一个艺术来的、哦、如果今天我们只是讲厌而已啦、哦、厌而已，那么当然你还可能呢就还没有出离。 OK， 就是透过天眼明，透过宿命明，你开始对这一个什么呢苦、哦、开始有那种这种反感，不是说讨厌的那种反感，就是说你知道、哎、要这不好，这个东西不要去靠近它。 OK， 贪、啊、不好、会让自己很会在那边轮转，你看开始会升起那种厌的心。有了厌的心，进一步加强自己的修行的话，就会变成离的心、哦、才会有出离。所以中文字、非常有它的那个艺术，有它的内涵、哦，但是他用厌离呢，你可以看到说他好像只是在观还没有离、啊、进一步呢他就是离、啊、当然也可以把厌离呢同时看成是什么呢，有些圣者呢有天眼明有宿命明，或者是其中一个呢都足够让他厌离生死了，都足够让他断他的烦恼离生死了，这样可以吗？有帮助到你理解吗？有嗯，好，来我们再往下读哈。好，来我们请言会。根据这一解释，通与明的确立端在能否使人处理三界的生死苦海而定，再者我们也可看出凡是偏重于三界之用途的便不能称之为明，凡是偏重于处理三界之用途的便可称之为明。换句话说，凡是仅用于有形有色有行动的神通只称为通，若能兼用于是出世间乃至仅用于出世间法的才有称之为名。谢谢。好，谢谢。来我们请秀凤、啊师父、各位菩萨同学们下午好、我想要先圈出他的、关键词名、通名第一行的通明，通跟明，好 ，OK， 出离三界，好的，出离三界，嗯，而定，嗯，就这样回来，好的，嗯，这边呢，作者是就是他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就是又在总结是离清通和明，就是像刚才师父讲的。能够出离三界，对本身的那个怎么讲呢？提升 ，OK， 对自己升华 ，OK， 升华我们的内心的啊，内心的升华呢，有这个作用的，那个就是称为明，
OK， 嗯，啊，就是称为名。假设是没有的话呢，就是只是在用途罢了的，就是偏重三界，就是让我们这些凡夫或者是一个就是怎么讲呢？怎么讲？那个凡夫还有就是在三界之内的，我们就把它称为通，嗯，就是这样罢了。嗯嗯嗯。然后呢，最要紧的这边还有讲的就是出世间。就是为了要出世，就是说刚才讲的，离什么上面有讲到的出离三界的，就是离，就是这样的了。嗯嗯，谢谢。好，嗯，很好哈。那么同样啦，这边就是在帮我们做一个这样子的整理了哈。你跟人家讲哇，这个神珠通很好，那么。现在的人他跟你讲说哈，你用神珠通，哦，我可能用这个直升机或者是什么超速波音机，我就可以到很快就到那个地方了，一点都不稀奇，哦，但是如果现在你把重心放在什么呢？放在能不能看到自己的烦恼，能不能降服自己的烦恼，哦，而不是只是，哦，在这个有形有色有行动的这些通，哦，有形有色 的有行动的这些通，这个只要科技好一点，哦，都可以做得到，那个都没有什么稀奇的，哦，佛教的特别的地方呢其实就在于，哦，能够帮我们呢处理自己的烦恼，哦，面对自己的烦恼，然后呢这个什么呢，摆脱自己的烦恼，以便能够出离三界，不在三界里面轮转的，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才会被称为明。所以这段呢，就进一步让我们更明白明跟通的，啊，差别了，啊，好，再往下，啊，来，我们请秀凤再读这《大智度论》的这一个部分，啊，又根据《大智度论》卷二对神通与明的解释是这样的。直知过去宿命是明通，知过去因缘行业，过去因缘行业明明宿命，至知使此生彼明通，知行业因缘既会不失明明天明天眼，至至结识不知更生不生是明通，若知肉尽便，更不复生是明明肉尽。谢谢，啊，这个读起来很不是那么顺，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古文，啊，就是经典里面的对，它不是白话文，它是经典里面的文字，哦，所以你们今天，啊，大家都有机会，哦，读了这个大毗婆沙论，现在又读大智度论，啊，都是佛教经典里面的那种，哦，古文来的，啊，好，来我们请金轩，啊，师父好，大家好，我的关键词是，神通与明，神通与明，然后解释两个就好，好，嗯，啊，来 OK，这里就说，根据这个大智度论卷二就对神通和明的解释，他是这样讲的，就是说，直知过去宿命是，明通，知过去因缘行业，就是，知道过去的，因果业力和缘分，因缘呐，缘分具足的意思，明宿命，就是明宿命嘛，就是知道以前的因缘业力和缘分具足的意思，然后直知使此生彼，就是说，应该是说这里应该是说，讲六道轮回，就是你死了之后又再生的，就是知道这些明通，哦，不知道对不对啊，嗯，没关系，嗯，知行业因缘呢，就是应该是说也是，也是因缘业力的，因为因决定果嘛，前生决定后世，嗯，然后前因决定后果，嗯，应该是差不多这个意思了，嗯，阿嘎阿嘎啦，
智慧不是，然后明明就是天眼，有这个有这个能力，然后直径解死应该是说可以断我们的烦恼，因为是烦恼将我们捆绑在六道轮回中嘛，然后烦恼又会生种种的障碍，所以不知根生不生，根生不生这个我就不是很明白，所以他说是通。然后若知漏尽更永不再复生，就是如果你的烦恼已经断了，你就永远不会再生了，再存在的意思。这个就是明明就是你的烦恼已经断尽的意思啊。我的分享到这里，谢谢。好好，非常好哈、哦。来啊，刚才我们的金轩有提到阿嘎阿嘎啊。那么我们这边呢，很多同参道友在一起啊，有香港的，有台湾的，有中国大陆的啊同学，大家一起在这边共修啊。那么我相信你们这些不是马来西亚的呢，你听到阿嘎阿嘎，你就不知道什么叫阿嘎阿嘎啊。其实阿嘎阿嘎呢，是我们比较本地的话了哈、啊，马来西亚本地的话就是大概大概啊，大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阿嘎阿嘎啊。好，好来。来谈这个内容哈，圣严法师再一次用大智度论、啊、来告诉我们通跟明的差别。他说，如果只是啊只是知道过去世的事情啊，过去宿命的事情，你如果只是知道这样子，过去啊，过去可能做过蚂蚁啊，过去做过鸟啊，或者是过去做过恶鬼啦。你只是知道过去的这些果报、哦、宿命事、哦、就是一些果报而已、哦、如果只是知道一些果报而已，这个只叫做宿命通、啊、这个叫做宿命通。但是如果、啊、这边转折了，如果不只是知道果报，还知道这些果报它产生的因缘行业、哦，到底做了什么因、啊、造了什么这个业、啊、因缘行业而形成这个果报，进一步看到这种因缘行业的，那么这种宿命、啊、就叫做宿命明了，这个是最重要的、啊、为什么这个是最重要，待会我们一起讲、啊、同样的，如果今天只是、哦、这边第二个部分了，只是知道这一世死了，来世会生到哪里、哦、死在这边死、哦、在这个人间死了，死此生彼、哦、会升天，或升到其他的人间、哦、升到其他的道，只是知道这样子、哦、未来去到哪里也是一样，知道未来的果报了、哦、所以刚才是知道过去的果报，现在是知未来的果报，哎，这一种呢就叫做天眼通。OK， 天眼通只是知道未来的果报啊，刚才知道过去的果报宿命通，知道未来的果报天眼通。但是如果能够更进一步，哎，我未来为什么会到恶鬼道去？我未来为什么会到人再生到人间啊？我未来为什么会？升到天界，能够进一步知道他的因缘行业、啊、行业因缘、啊、而且很准确的看到这些因缘行业，这个天眼呢就不是天眼通那么简单了，它是天眼明了、啊、所以大智度论是用这样的方式呢来说的、啊、也就是说不只是看到果报，不管是过去的还是未来的，更重要的是看到这个因缘行业，看到这个因缘行业，能够进一步看到因缘行业的这一些都是明啊，宿命明或者是天眼明。为什么这个因缘行业这么重要？为什么看到这个因缘行业、啊、本来的宿命通会被升华变成宿命明，本来的这一个
天眼通会被升华变成天眼明，为什么看到因缘这么重要？我想问一下金萱啊，看到果报和看到因缘啊，你觉得哪一个啊更重要？看到因缘比较重要，因为因缘我们可以改变，我们可以创造。对对，非常好哈、哦！看到果报哈、哦，最后只会吓死而已，你只会在那边怕，不然看到哇自己果报了，然后就会放纵自己哇，未来我会很好。是看到果报的话，它对你没有什么帮助的。可是如果你进一步看到因缘哦，你就会知道说不好的我要 stop， 我要停止我不好的。好的哇、哦，这个可以造成这个好的果报的，我会继续做。哦，我原来布施、哦、很好，我会继续做。所以看到因缘呢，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在佛教里面呢，我们有一句话呢很重要，大家也要学起来哦。菩萨哦，他是讲这样的：菩萨，然后畏，你知道什么意思吗？畏。畏是害怕，害怕哈、哦。众生有畏啊，所以前面是什么？菩萨畏什么？畏因。对，菩萨畏因，菩萨怕因，众生畏果。畏果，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你要不要试着讲一下？就是菩萨很怕因缘啊，看到那个因啊。就是如果菩萨大多数都是在因那边下手处、嗯、但是、嗯、凡夫是在果下手处、嗯、就是果出来了就会去求啊去拜啊，对对，菩萨没有的，菩萨是在因那边下功夫。嗯，很好，非常好。所以这句话大家要记得啊，一般的有凡夫有情众生呢，只是最害怕的就是听到果哦，哎呀，自己会有什么不好的东西呀、啊？什么众生就是怕这个，但是菩萨是有智慧的。这边不是说菩萨害怕什么，菩萨会提防啊，他会小心，会谨慎啊，哦，他会提防哦，他会很谨慎，谨慎在什么呢？谨慎在自己所种的这个因哦，他不去怕果的，菩萨他不去担心自己的果了，他只把自己的因缘行业呢照顾好、哦、只要他相信，只要我造好的因，未来的果一定是好的，所以他不去看果的。只有众生呢、哦、一般的凡夫众生呢才会去问什么呢，都问说、哎、我未来会怎样，都会问果、哦、我过去到底做了什么都问果，从来不去提防，不去看这个因。所以呢在佛教里面就有这样的一句话，菩萨畏因，众生畏果、哦、这句话是很好的，也进一步提醒我们，真正你要关心的不是自己的果是怎样、过去到底果是怎样，未来果是怎样，不是这些东西。真正要在乎要在意的是我当下这个时候我种下什么因缘行业，那个才是重要的、哦、那如果我们常常思维上、哦、我们常常、哦、去想到说自己的因、哦、去提防、哦、尽量造善因、哦、就避开恶因，种下恶因避开的话，那你就是不断的在累积自己的名、啊、而不是通而已、啊、名、啊、往这个名的部分呢去努力了、啊、然后能够最后一个讲到漏尽、啊、漏尽通漏尽名的部分呢就更清楚了、啊、不知更深不深，更深就是说更深就是有再生，再一次有生死，这个叫更深，或者是已经不再生、哦、不生就是不再生，也就是说能够就是进一步、哦、如果说只是只是看到自己的烦恼啊，断掉烦恼，但是不确定、哦、不确定到底我会不会再轮回、哦、再生不生，我会再生、哦、或者是再、哦、不再生还不确定的话，那就叫通。 OK，有些圣者呢、啊、刚刚进入圣道的时候可能会这个样子、啊、但是他只要进一步再加强自己的修行、啊、慢慢、啊、这个通、啊、他的漏尽通就会变成漏尽明。为什么呢？因为他能够确定、啊、自己
不复生、啊、不再生。好，这样子讲，不晓得金萱有什么引发你的一些思考或者问题吗？啊，没有，我需要时间消化。好，没关系。来，下一段、哦、请你读一下。好，大体上说，小乘圣者均可能有六通，但在未证大阿罗汉以前，只能称通而不得称名。到了大阿罗汉以上，这又将天眼、宿命、漏尽的三通称之为三明了。但在一般的说法，三明六通可以连起来称的，也可以说三明六通是阿罗汉所具的功德。比如《观无量寿经》中，闻众音声赞叹四谛，因实际的阿罗汉道三明六通具罢解脱。谢谢师父。来，我们请美君。是师父讲。这边关键词是小乘圣者。OK。然后未证大阿罗汉。未证大阿罗汉。然后三明六通，三明六通，然后最后一个是八解脱，八解脱，第一次看到八解脱吗？是第一次读，然后这边也是有找到一些资料，因为想知道这个八解脱到底是什么意思。这边从上面几段那个论师经文所讲的大体上，大致上都说，如果小乘圣者能够修到这个神通呢，可能就是只有六通而已，就是普通的这个六通而已。但是呢，来到圣者那个大阿罗汉，就是说还没有证到大阿罗汉以前，就是说这些小乘圣者如果没有继续修升华为名的时候呢，就是还没有证到这个大阿罗汉圣者的时候，还是一样只能称一个通，称为一个普通的神通而已，不能称名，因为他还没有进入那个阶段断烦恼那个佛的那个阶段，所以还是属于凡夫以下的一个修行。凡夫，然后不一定了。不一定是反复版啊，三界啊，属于还是属于这个三界啊，这里不一定是反复，就是说修行者啦。他可以是，他可以这样子，因为你知道吗？大阿罗汉呢是四果嘛，大阿罗汉啊是四果，也就是说他同样是圣者了，他不是凡夫了，他是圣者，他可能是初果 ，OK， 或者二果，或者是三果了、他们都是圣者了，他不是凡夫来的、这个还是要注意一下的、所以这个因为能够得漏尽，能够得漏尽都是能够得漏尽呢，都是圣者了、都是圣者。只不过如果他跟四果的大阿罗汉来比的话、所以还没有到那个阶段。就是说，好，来你继续。就是说师父，就是说在这个还没有证到大阿罗汉、大阿罗汉以前身为通，因为他没有到那个佛的境界嘛，还不能称为名。不是佛，不是佛，就是阿罗汉，阿罗汉，大阿罗汉。对不起，是阿罗汉啊，讲的是对不起。然后呢，如果到了大阿罗汉以上，
他 又在修为把这个天眼通、宿命通、漏尽通这个再升华的话呢，这个三通就变成他的三明了，就是永生永生，他就是说他已经要进入那个阿罗汉的阶段了，就是说他已经属于是可能是大乘阿罗汉啦，也不需要不需要这样子讲哦，不需要。总之他在大阿罗汉的阶位以上，就是四果的阶位以上呢，他的三通可能就被称为三明了啊。就是我们用四果来解释，对他，因为他这边是用四果，一个是他也当四果，对，嗯。然后如果这个大阿罗汉真的四果以上呢，这个三通就升华为三明。那么在一般的说法呢，这个三明六通可以连起来的，就是我们时常一直有听到的三明六通，三明六通。其实这个三明六通呢，是阿罗汉所具的功德，就是说他所修得到的功德。嗯。然后比如在这个经书里面，观无量寿经里面，他有讲到一句话是闻众音声赞叹四谛，因时具得阿罗汉道，三明六通具罢解脱。师父，我这边弟子是适用经文的解释来解释一下这句话。嗯，他说如果正阿罗正到这个阿罗汉正到这个三明六通的时候呢，经文里面是有解释，他所记的功德是由能听到众生的声音，然后可以赞叹四谛。四谛这边所指的可能就是生老病苦哦，然后或者是那个应该是苦集灭道，苦集灭道哦，四谛是苦集灭道，四谛苦集灭道，对对，嗯。那他很赞叹苦集灭道，因为他已经知道了，知道那个异地生异地那个苦集灭道那个地理，他已经知道，所以他很赞叹。嗯，然后也随时记，因时记得，就随时随得，就是说可能他因想随想随得啊，可以应该这样子讲。因时当下记得，当下就得，当下记得，嗯，哦，因时记得就是当下记得，嗯，然后呢，阿罗汉道三明六通是具八解脱，就是说，如果要成阿罗汉要成名这个三明六通呢，它是要经过这个八个解脱，这个八个阶段。这个八个解脱，这个八个阶段是注脚那边有解释。嗯，注脚那边解释，第一个解脱就是有色者观注色，然后第二是内无色想，第三是净观，第四空无边外，第五空无边处啊，处空四无边处，第四是空无边处，第五是事无边处，第六是无所有处，第七非想非非想处，第八是享受灭定的这个八种的定，嗯，这个是从自然解脱里面所指出来的这个八个名称。那么师父，这个八个解脱要是读出来要试试解释吗？不用了，我来讲，因为这个大家可能都不是很清楚。 好，你也很努力了。 好，谢谢。好，现在我们来整理一下，就是一般上我们都讲到三明六通，我们通常都讲阿罗汉有三明六通，但是经过上面的分析过后呢，圣严法师跟我们讲说，其实如果你要从这些二乘的小乘圣者，就指二乘的圣者，
前途是在讲圣者、哦、圣者就是初果、二果、三果，这些都是圣者来的、哦、他说如果从我们一般所了解的二乘圣者，或者是以前都称小乘圣者，但是是二乘圣者、哦、修解脱道的，他们都可能有神有六通的，他们都可能、哦、这边要注意，他们初果、二果、三果、四果都可能有六通的，但是现在如果你要把这个六通跟三明分开来讲的话了、啊、他说没有证大阿罗汉之前，这个大阿罗汉指的就是四果、哦、没有证四果之前呢，没有证四果之前呢，就是指初果、二果、三果的圣者呢，他们的我们一般只叫他通而已，还没有真正明。谁才能够被称为明呢？谁的天眼宿命漏尽才能够被称为明呢？他说这只有这个大阿罗汉，也就是四果、啊、这边的大阿罗汉也是指四果，只有大阿罗汉就是四果以上的天眼宿命漏尽呢，不称通，也还可以呢被称为明、啊、那所谓的以上就是指除了四果以外，还可能是大菩萨，可能是佛、啊、都他们的三通都可以称三明了。到这边美君有没有帮你理解？所以现在不谈凡夫、哦、没有谈凡夫、哦、都是在讲圣者。对，这段是讲阿罗汉圣者，因为我把这个内容想到复杂去了，是就有一点点解释到离题了。好，对不起。没有关系，没有关系，这个是很好的尝试哈。这个大家这样的一个练习学习呢，你才会以后在读的时候，你们就会更加的仔细了啊。但是有时候呢，现在转折哈，在一般的说法里面呢，三明六通是合起来用的啊，常常是连起来称的，连起来说的啊。那么就这边就举啊，举这个《观无量寿经》，他就讲说啊，这个就像。这边所讲到的只要得阿罗汉道的都会有三明六通，所以三明六通有时候呢是不用分开来讲、啊、上面只是如果你要分开来讲的话，他讲说四果才会有这个三明、啊、初果、二果、三果还没有三明，如果要分开来讲，但是有时候呢你也可以 合在一起讲、啊、那么闻众音声、啊、在这边是指的是说法声、啊、不是一般众生的声音、啊、是说法声，从说法声里面呢、哦、看到苦集灭道，所以赞叹苦集灭道就是四谛法、哦、赞叹苦集看到这个真理，然后呢当下就得阿罗汉道、哦、应时即得阿罗汉道，当下成就了他的阿罗汉道。那一旦成就阿罗汉道的时候呢，三明六通有了，还有呢八解脱也可能有了、哦、三明六通我们已经一直在讲了，所以不用解释。八解脱是什么呢？八解脱其实它只是八种定而已，大家要记得它只是八种定。这八种禅定呢能够帮一个、啊、这个圣者、啊啊、比如修行者呢，他舍去这个世界无世界的贪欲、啊、舍掉不是欲界的贪欲、哦、欲界的贪欲是很粗的、哦、欲界的贪欲肯定如果你要转凡成圣的时候，你欲界贪欲早就已经去掉了，现在是那些很细的贪欲，很小的贪欲、哦、小到你有时候都不容易察觉的、啊、这个是世界无世界的贪欲。八解脱是指这一些禅定，八种禅定呢能够让你舍掉这些世界无世界的贪欲、哦、那 这八种定是什么呢？第一个跟第二个、哦、还有第三个，这个因为对大家可能有些比较陌生、哦、但是你大概打听你能够吸收多少就吸收多少就好了、啊、有色者观诸色、啊、我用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啊、它其实是观色法，它观色法，因为我们知道有色法，众生是有色法有心法嘛、啊、有色跟心、啊、有物质的层面跟内心、啊、精神世界的层面。有色者观诸色，然后另外一个是 内无色想而观外色、啊、简单的说、啊、简单的说就是一个是观察自己，观察自己的色法，
另外一个呢是观外在的设法、哦、自身以外的设法。然后这个一跟二呢，一跟二呢都是观设法，一个是观自己的，一个是观 外在的。然后呢这两个呢都属于不净观。好，我用一个例子来，大家一定明白了。比如说我们说做，你们怕白骨吗？你们怕看到白骨吗？很多人、哦、还想到白骨哎呦不好了，蛤蜊啊、哦嗯、很可怕、哦、你看啊，白骨呢，白骨，白骨观呢就是不净观，就是属于不净观的一种，看白骨、啊、你们怕血吗？红红的那血、哦、血涂、哦、血涂、哦、就是哇一片的那个血，哇红色这样子，哎，这个看着那个尸体上面的这些血啊，这个是不净观啊。所以你看啊，第一种不净观，第一种不净观就是比如说他看白骨，看自己的白骨啊，观想自己的白骨，或者看自己身上的血， OK， 这个是第一种。第二呢，观他人的外色的啊，外色就是观外面的，观别人的白骨，观别人身上的这个血的颜色啊，血涂，这是第一跟第二的差别啊，两种都可以成就你的不净观，也能够成就你的定。到第三的时候，它就变成净观了。为什么从不净观变成净观啊？是这样子的，你在比如说白骨本来看起来都很可怕的东西。到修到第三层次的时候呢，你的白骨变成一个很明亮的白色，而且很稳定的，你看白骨变成白光或者是白色，这个时候就变成净观了，就一点都不可怕了。本来是一片红红的血涂，不管是自身的还是他人的、哦、一片红红的血，最后到第三层次的时候呢，变成是一片红色或者是红光，血涂啊，本来是血啊，变成是红色、哦、或者是红光，这个都是跟禅定有关系的、啊、跟禅修有关系的，变成一片红色一片红光的时候呢，它就从不净观转成第三个的净观了、哦、好，这个是跟 禅修的一些观法有关系、哦、所以简单的讲跟大家讲，一跟二是属于不净观，到第三变成净观啊、哦，四五六气、啊、四五六气呢是跟无色的、啊、无色界的心境有关的、啊、无色界、啊、无色界我们都知道是空无边处，是无边处，无所有处，非想非非想处，它很细，细到好像没有色法这样，无色、啊、这个又是 另外四种无色界的禅定的修行。享受灭定呢，灭掉我们的想运，灭掉我们的感受，哎，这种也是一种定、啊、享受灭定、啊、灭掉感受、啊、把这个感受、啊、定下、啊、就是把它降服下来，想法种种的那种想降服下来，享受灭定也是其中一种禅定、啊、所以他说这个阿罗汉 啊他们在修这个四谛法，听这个四谛法，赞叹这个四谛法的时候呢，不止得到三明六通，也可能具足这个八解脱、啊、也可能具足这个八解脱。好，这个内容可能对有些人呢是比较、深奥一点、啊啊、不过没关系，你可以重听来理解。好，我这样子讲，美君你有什么疑问吗？啊，是师父，我有一个疑问，因为师父我没有修禅定，基本上我不了解禅定的内容、但是由师父刚才从这个八定、这个八解脱里面解释这个东西，就觉得说是很殊胜。但是我们修这个禅定的时候呢，如果我们要去修这禅定，就是从内再往从外往外，从外往内里面一直观察 观察自己的一个心念那种变化吗？
因为听到这个，当这个阿罗汉修到这个禅定，都觉得很殊胜，很赞叹，因为觉得是最高无，就是说至高至上的东西，但是觉得是很殊胜，就不明白这个禅定怎样的去，OK， 怎样去。初学了哈，要初学哈，那我们不要讲到阿罗汉这个八解脱的那一种了哈。我们初学，如果你真的很想学的话，那当然是先从比如说可以观呼吸哈，从自己的呼吸着手哈。所以我们很多一些禅修课程呢，都可以去参加啊。先不用去，如果说以这个八解脱的这个概念呢，引发了你对禅修的兴趣，然后你要怎么开始呢？一般上我们都是从比如说修慈心观，比如说修观呼吸开始。那观呼吸我们不是拿别人的呼吸来观啊，我们观我们自己呼吸，所以一定是先从自己的色法下手的，从第一个从自己身上下手。所以观呼吸呢就是一个很好的入门的方法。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有的是师父，就因为很多听到很之前嘛，听到说如果修禅定如果没有正确的一个方法，可能会使自己会走入不上道那种走火入魔。但是如果刚才就听到师父说，如果初学应该是要观呼吸，只观由自己的呼吸这边慢慢观，慢慢重新调整。这个我是必须要去学习的，这个是感谢师父的教导。对，呼吸。观呼吸就安波念、是最入门的一个方法了，还有慈心观、也是一个、所以禅修方面呢有很多入门的部分可以学习的、好，来最后一段我们再请、来、你问、不可以师父，我可以 重听、这个课程，然后我再可以听一下，慢慢从里面理解这个所阅读的内容，因为很多东西还是要去消化。是，你们听过后有什么疑问也可以留言、我也会回答、好，来最后一段，请你读一下哈。但是上面曾说，神通的境界除了佛陀，其余都是未圆满不究竟的。所谓明，是明白的绝招，但尚未能透达至最高深处以及无限处，唯有佛陀才能对于四处世间的一切万法无不明白绝招，透达穷尽。所以三明的功夫到了佛果圆成之时，便称之为三达了。三达又是六通的再度升华，也是三明的直极之境。然后，好，来，我们请美娇。不用了，就这边。好，谢谢。OK， 谢谢师傅。我的那个关键词就绝招。绝招。跟还有一个一切万法，一切万法，跟升华，好，升华哈、再度升华的升华，就这三个，好的，这一个段落是再次的很明确的告诉大家说上面所说的这个神通的这个境界，除了这个佛陀之外了，那个其余的都是还没有圆满的，还不究竟。然后明是明白的绝招，明就是明白的绝招。但是他还是不能够透达到最高层次的那一个跟即无限处，就是还不如达到最高的那个究竟。
唯有佛陀他才能够在这个处世间，才对于这个处世间一些万法是真正的有明了的这个绝招。就是有漏尽的，有漏尽的这个境界了。然后三明的功夫到了这个佛果，这个叫做佛的这个圣者的这一个环节，他就称为三达。三达就是六通再一次的一个升华，也是三明的最高或者是最近的那个境界。很好。是不是应该是，我不懂，我是在对对对，很好啊，就这样子帮大家消化一下这个部分啊。前面就在听，一直听，一直下来很感觉像是这一个感，这一个一个。没错哈。所以呢，这个是最后一个小结啊，就是小结论这样子啊，就告诉我们说啊，其实这种种境界里面呢啊，包括那个三明也是一样啊，看阿罗汉也有三明啦，大阿罗汉也有三明啦，但是如果他们要是跟佛比的话呢，他们的三明呢还没有圆满，还不究竟，因为佛的三明呢是最圆满最究竟的，他其实要传达这个意思啊。总之明就是一种觉照，明明白白的觉察观照的功夫，如果跟大阿罗汉的三明跟佛陀比起来的话，其实他们都有三明啊，但是呢还没有真正到达最高深处最无限的，只有佛陀才是最高 最真正透彻明白觉照的。所以有时候要区分大阿罗汉大菩萨的三明跟佛陀的三明呢，有时候呢在一些佛经里面呢会把佛的这个三明呢称为三达、哦、所以三达这个词大家就不用太担心，它只是要记得它只是六通、啊、那些大阿罗汉有的大菩萨有的六通升华了、啊、提升了，或者是三明、啊、大菩萨也有大阿罗汉也有，可是呢到了佛的提升了就变成三大这样子。好，今天内容也是稍微有一点多了，可能也有一些新的概念给大家，那么不管怎么样没关系，大家可以借着机会呢看能吸收多少就多少，这佛法就是在熏习嘛，在熏习。好，来回来，我们下个星期才会继续的谈那个神通不是万能、啊、我们来收集一下今天大家的收获是什么？我们从陛下开始。好的，师傅。今天的收获是，能够了解到，就是这个三明和六通的有很大的差别了。那因为这个三明也是六通的再度升华了，也是就是说。也是这个三明的自具之境哦，所以呢了解到唯有佛陀的这个三明这个三法才是最独特的了。好了，师傅。好，谢谢。来，月满。师傅，我今天呢读了这个文章以后呢，更深入的了解神通在这个凡圣的差别。为什么会有三明、三通和三达之分？我认识的是这样。谢谢。好的，来云儿。今天我学会了，就神通、三明、三达是怎么区别。那其实我曾经有过一个阿罗汉师傅，我也是很好奇他怎么修成。今天我应该答案快出来了。我非常好奇，就这样子吗？所以就这样子。这个我想这个我关于这方面我是不多谈了、啊、因为
留在我心中，肯定对，对，没错、哦、就是这篇文章的收获呢。好，那大概云儿还有要分享的吗？是恰好这几天我在看新进道路嘛，就在神通方面，他还是说要勤修戒定慧。我想也许在有时候在这样学习当中，我这么一年多下来，都学习说我们怎么样去照顾我们自己的起心动念，这是很重要的。就是这样，一起心动念就是影响我们的因、我们的业。是，没错，很好。来，我们请颜慧。今天的感想比较清楚的就是在中，坦白讲以前好像真的对通跟明是很模糊的，那今天从来到进行到这一个部分呢，如果像文中提到说能够称为通的，就是比较侧重在我们三界内的一些用途，像刚刚师父有提到说像用形啊，有形状有色的，或者说一些行动方面的，这是在三界里面我们可以用得到的。那书中还提到说能够称为敏的呢，它就会比较侧重在我们处理三界的这样子的用途上，所以呢关键好像还是在说是否能够让我们处理三界的生死苦海才是关键啊。今天就这样子，谢谢。好，所以不要再就是也从这些阅读里面，我相信大家都会慢慢建立一个观念，就是其实神通没有什么特别吸引的地方啊，那更重要的其实就是你能够知道看到自己的这些行业因缘，这个才是更重要的部分啊。好，来秀凤。师父，今天呢虽然我们读的是明和通，就是神通啊，然后当然我们真的是总算就是有把这个明和通做一个怎么讲呢，比较更深入的了解。然后呢从这边呢我自己本身呢也是很赞叹我们的佛陀竟然在这么久远的时间以前呢都已经把这些解释，就是把这些东西呢解释的这么细微。然后呢我这边呢我自己我有一个感想，就是我开始不了解我自己了。开始不了解自己了。哦，原来我们自己哈自己真的是不是说只是说做功课这是什么了。我们自己本身，我们自己观我们自己本身，我们真的还有很多还真的是需要，真的是穷其一世啊，我们还是不能够啊。这个就是说我们自己本身都不明白我们的就是不了解你自己本身的这个个体你到底是去到哪，那你怎么去就是说我总的意思就是我们的一定要把自己了解得很透彻，那你才能够知道你到底要你的定位在什么地方，然后你要怎样去你想去讲刚才的那个行动啦，那个因缘行业，这个你才可以清楚。你自己本身就是这一世我不懂啦，我是觉得我这一世我连进门还没有达到，就是说这样的部分呢最基本的怎么讲呢，最基本的就是我们都还没有达到，就我们还有很长很长很长的路要走，就是这样子哈。所以呢这边呢我们也是非常赞叹我们的这我们一直讲的皈依法，这个是就是深入进藏啊，这些进藏啊真的是我们真的是发愿，真的要发愿，非常的宝，发愿来世还是要成为人。
这个是真的是人生难得、欸嗯、然后这个是、嗯、这个是成佛之道，虽然是不是这样简单的，不过呢、嗯、至少没有迷失了，至少知道、嗯、有一个地方这样走下去、啊、就是这样，谢谢。非常好、哦、能够在我们说在生命里面、哦、我们一直都是从小都被训练往外求，往外求，往外求，求知识，求财富，求未来，求什么的，我们一直往外求，然后往往就是会忘记了其实最根本的就是这个当下的自己、哦、所以看了很多佛法的内容，听了很多佛法的课，突然间会想到说啊，我是什么、哦、我这个当下、啊、到底是怎么样能够突然间回到当下的自己呢？这个才是最关键的、啊、所以我们才会讲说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嘛，你就是要从这个当下开始，从认识自己开始、啊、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领悟、啊、所以不用担心说、哎、怎么我越读越听然后越不了解自己，这个是很正常，有这样的问题意识从心里面跑出来呢，这个表示说自己有在进步、啊、然后再来就是看到、啊、法真的很珍贵、啊、就是可能很多人很会拜忏啊，或者很会诵经啊，可是从来都没有好好的去领会这个法的要义啊。那么这个真的很珍贵的东西呢，佛陀很用心跟我们讲，祖师大德们很用心的去传承，那我们呢没有去了解它，真的有点可惜、啊、所以非常好，有这些领悟很好、啊、来我们请金轩。是师父，今天的课程很丰富，但是呢我还是要重听，但是我有我有收获到的就是说可以分辨明和通的分别，然后更清楚，然后其实明很重要，是因为它可以给我们正确的观察和思维，我们才有办法断烦恼，因为我们的烦恼是只有自己可以断，别人不能，没有办法帮你断烦恼，而且我们也没有办法帮别人断烦恼。而且刚才师父有讲过嘛，那个绝招其实对我来说学了禅修，我真的有时呢我们自己也被自己骗了，因为你没有真正的觉招的话，你没有看到自己的本性，你没有学习看自己的良知，这是一种内省内修的功夫。有些很细很细的部分，你真的是要静下心来，你才能够看得见的。这个是很对我来说是很大的收获，而且至少知道，刚才有讲到嘛，厌离生死，没有厌。没有办法有离的，真的这就是一步一脚印、一步脚印慢慢的去接受那个厌，去看到那个厌，如果没有看到那个厌、我们也没有办法接受很多事情，你没有看透，你根本没有办法接受，所以叫人家接受啊，放下，我觉得是我不敢叫人一下子啊，你要接受你要放下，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办法、没办法，对，非常好。你真的要看透你才有办法去接受、这个是 一步一脚印的过程、对我来说、然后、今天的收获就这么多、其他的我还要、再消化，感恩师父。非常好，来我们请美君。谢师父。这边首先要赞叹我的智慧，因为像刚才一个师兄所讲的，在2500多年前佛已经开始觉照，已经了解了众生的烦恼苦这些，所以他才会去分别出来明跟这个同意，这我学习倒是很赞叹佛陀的智慧，这边就不多解释，因为这边可以看到明跟通的分别原来是这么大的，不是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字面上所可以知道的东西，然后也知道佛陀的用心啊，这个是很感叹很感恩，然后喜欢一句话，就是师父刚才所写的，时常有听到这个菩萨畏因众生畏果，其实是有听到这个东西，可是不明白它里面的这个意义，
然后刚才听起来师父的说解之后，觉得原来这个所种下的这个因跟这个果是很可怕的事。然后可以学到这边所听到的是行业因缘，我觉得这个更可怕，因为我们现在所造，比如说我们在众生，我们现在所造的行走的一个起心动念所造的每一件事，不管是善的还是恶，这个因跟这个果以后会带来更加的影响力，更大的影响力。所以当我们也非常感恩能够亲近这个忏知识，然后一起共修佛法，才知道原来这个现在这个课题已经不讲神通了，已经开始进入一个阶段，就是了解更一层的佛法的道理所解释的种种的那个智慧跟这个就像我们读的深入经藏，然后就非常的很赞叹，然后也是希望说自己所行的每一个起心动念，你做的一个事情都是要有好的来出发。当然如果要通为这个三明跟这个三明的话，我觉得是还是需要更加努力，因为我们不奢舍，不渴望能够达到佛的境界，但最起码我们这一生身为人生很难得能够好好的自我进修，自我的学习，然后自己的起心动念所行走的善因善业，这些能够带来未来的一些果报，这些所学习到是这样子。谢谢师父，感恩。好，谢谢。所以大家记得哈，一般人呢都是怕果报哦，怕什么不好的果报，其实果报呢它真的要来，你还是要接受啊。那么怎么接受呢？就像刚才金轩也有提到的，就是平常就要很细致的观察啊，不然的话自己也是接受不了的，更不用讲说别人叫你接受了啊。所以果报真正说起来呢，果报并不可怕啊，来它还是要来的，你避不开的，你只能够学会接受啊。平常就要学会观察，观察自己。怎么去接受，不要被自己欺骗，这个都很好。应该怕的，应该不是怕，就是提防的，你应该要谨慎的，应该要小心的，就是我们当下每分每秒所做的因缘行业、啊、那如果能够领会到这个道理的话，那你就明白为什么菩萨为因，众生为果了、啊、好，最后我们请美娇、啊、美娇你的今天的收获是什么？今天我们的课本就是主要是告诉我们说这个三明六通，然后更明了六通之中有三明是提升升华为明，然后再另外升华为三达的一个过程。为什么其中的神足天耳跟他心通都不能升华为明、啊、让我们更知道说这个六通的这个升华跟八乘三达的这个顺序啊，这个程序啊，让我们更明了更知道。那么另外就是说只有四果的这个圣者他才会有这个天眼天宿命跟漏尽明。那么另外呢这个佛才有这个最后这个究竟的三大。我的很好，这一课是这样啊。然后刚才有说到说这个因缘行业，那么我们的菩萨呢是为因，那么众生是为果。这一句话我们会
我也会常记在这个心里，就是 每一次在就是每一天在做事情的时候都会提醒着自己说我们所得的果报我们要去接受，因为是以前我们所就是延续下来的，我们需要接受。但是从这一分钟开始，我们就要守着自己的身口意。当然我们有时候我们的那个意念或者我们的嗔心有时候还是会偷偷的就蹦出来，然后我们就趁我们不注意的时候跑出来。对对，然后我们就是我就会念佛号，然后就把它就放，就好像放开去这样子。就像前阵子说我一直会有被外界的一些言语然后或者是人家的行为在被困扰，可是到后来记得师父有我在一开始上课的时候我会变成好像是一种投诉这样子，为什么不明白，为什么会这样，然后师父有说了一句话，然后接下来我不懂师父会记得吗，师父你只是说一句要 humble， 然后我觉得我是觉得是不是是我自己还是没有克制我内心的那种对外好像外境对我的那种冲击的那种我会产生一种等于也是一种嗔心吧，然后一种埋怨什么这样子，所以我说这一句菩萨为因众生为果这一句话非常管用。其实我觉得像刚才所看到的这个内修就是内观，就是在观察自己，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然后不管我们修到不要太去，不要是去好像说去衡量自己到了哪一个境界，最重要是我们做好每一个当下我们的那个能力可以做到的那个范围。我心里是这样想。师父是就这样。好的，谢谢，非常好的一个分享哈。Humble 哈，一个 Humble 就给你一个提醒哈，非常好哈。那所以我们大家呢就记得了哈，我们都是离不开因果哈，只要在三界里面我们还是人，我们还在生活当中呢就离不开因跟果哈。那么如果真的要怕的话，不是怕果啊，而是要常常要注意啊，向菩萨学习，注意自己的因啊，自己每个当下所造下的因，那个才是真正我们应该要提防的啊，要小心要谨慎的部分啊。好，今天谢谢大家的阅读，谢谢大家的分享啊，大家都很努力啊，参与啦，然后呢做分享啊，即便有时候当中有一些说的不圆满的，其实都没有关系的啊，大家都在这个善的因当中啊，所以记得啊，不要担心，不要害怕自己说的不好还是怎么样，最重要的就是愿意站出来尝试啊，因为有尝试啊，我才能够知道自己你们哪个地方比较不理解，然后我就可以做补充啊，所以你们的大胆尝试是珍贵的，非常珍贵的啊。好，所以希望大家珍惜这样子的一个平台，一起不要害怕的啊，在这边共修学习啊。好，最后我们把今天的功德呢回向一切有情众生，不管是认识的不认识的啊，我们都希望这些有情众生呢以此功德种善根，累世冤亲同沾恩，由是解脱诸苦恼，共证菩提度有情。那我在这里呢也祝福大家福德和智慧渐渐的增长，一切都吉祥如意，法喜充满。